Hello everybody， 欢迎回来我们的频道，我是 Dylan，Behind the camera 是叫 Kelvin。今天我们要来带你看一间 Single Story Semi Detached， 这间屋子是在圣拿丁啦。Before 我们给你看我们的 drone shot， 如果还没有 like 还没有 subscribe 的话，记得要 like 一下。这样我们现在就给你看一下我们的 drone shot 先吧。OK， 我们这一间Single Story Semi Detached 圣拿丁这边，它是靠近那个格丁water 这一 side 的啦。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篱笆门、铁门这边，它是这种 stainless steel 的 bifold door， 然后车房这边已经是有套着的啦。这一间屋子是完全还没有住过，不过呢，有时候人家就是会这样讲啊，你屋子没有做。没有人住的话，就会比较棉一点啊。给你看它棉的地方，就是看得到吗？ OK， 所以它车房这边是漏水了，然后天花板已经跌掉了啦。不过有时候也有这样讲的 ，Single Story 的屋顶比较容易做啦。OK， 叫我们先进来给你看一下车房这边呢，它只绑得到2辆车，因为这一边它做到可能是想要给它美。 不过就要看到，如果你们车只有2辆的话，就会够了。如果不够的话，你们这边要自己 cement 掉，然后自己掏掉咯，你的车就可以架进来，然后这边又可以绑多1辆车啦。好的，这样我们再看完我们的车房，我们进去吧。可以进到我们这边来呢，你可以看到它的阳光什么是很 OK 的啦。 因为它这边有一个很大片的一片玻璃，然后这边有4片小的玻璃，然后呢 ，TV cabinet 你们可以坐在这一边，可以看得到 TV cabinet 这一埲墙也是 water damage 啦 ，OK， 所以你们就是要有一点点的 repair。好的，然后这边算是蛮美的一个 courtyard 这样啦 ，courtyard 我们可以看到外面阳光什么。 都很充足，然后它的天花板是蛮高的，不过因为它屋子的 shape 的问题，所以它这边是一个来 slope 这样下来啦，所以你们换灯什么的话，就会比较楼梯要比较高咯。OK， 然后这里是我们的 dining area 在这边是我们的 dry kitchen。 OK， 然后出来这边就像那个，就是我们的 wet kitchen。如果你们看这间屋子，其实像我们之前有在博麦那个 South Lake 那边做的一间屋子这样啦，它的 layout 啊，他们的 shape 呢，其实都有一点点像。那间屋子是叫 Eden Villa 啦。OK， 现在进来这边，这个是我们的 wet kitchen， 所以要看到有的人就会把它封起来，像我们隔壁这样，他们都会把它封起来。OK。 然后先给你看一下它的 backyard。OK， 哦，它的 shape 也是不错啦，蛮大的。OK， 来，过来看一下，还有一个 stainless steel 的水桶，我的当机在那边呢。啊，好热，我们进去吧。然后这边呢，都已经是有 gas pipe 了的啦。煮菜炉可以放在这里。 你们要的话，这边全部可以封起来了。好的，叫我们进来吧。不懂刚才有没有跟你讲到，这个是一个4个房间2个厕所。我们先看我们后面这边的房间先。这是我们的洗手间，洗手间就在这一边。OK 啦 ，standard 啦。这个是我们的小房。小房来讲，全部都是放得到一个 single bed 啦，放 queen bed 了就不能放其他的东西了咯。
好的，这是我们第一个房，这边是第二个房，这个还比较大一点，就可以放到一个 queen bed， 然后厨啊、桌子这边还可以放了。然后去看我们的 master room， 因为我们前面其实有一间房间啊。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master room， 它其实这个屋子会很多那种 corner 这样的，所以 master room 来讲，它天花板很高，上面有4片那个玻璃这样咯。然后呢，给你看一下4片玻璃在上面。OK， 然后它这边有一个 up 了啦，所以你们的厨我觉得就可以直接 build in 进来哦。做到它高高这样啦，就是一个这样嘛 wardrobe， 然后 master bathroom， 哇，它的要换灯泡啊会比较难呐。OK， 所以 master master bathroom 这边，然后也有那个很高的 ceiling 跟那个窗口在上面啦。床来讲就是会放在这一边哦，应该放在这里也可以，感觉上要放哪里哦？这里，放在这边好像太靠近那个门。I guess 就是放这边了啦，床。现在来讲是放这边，然后 Kelvin 这一边呢，就是还有2个窗口，然后后面这边屋子我发现到，如果是圣纳丁的屋子，每次喜欢做 master room 这边有一个 gap， 这样就没有直接做到外面去这样那种感觉，给你看一下。OK， 这样我们再看一下我们前面的那个屋子，前面的那间房间。OK 啦 ，OK， 这边还有前面的一个房间，这个也是放到一个 queen bed， 然后它的窗口这边全部都比较大、比较漂亮的那一种咯 ，facing 你的 car porch 的。OK， 好，在这个屋子我们就介绍完了，现在给你一个 conclusion 吧。OK，in conclusion， 我们这间 single story semi detached 是在圣纳丁这一带，它是一个4个房间、2个厕所的屋子。land size 来讲呢有8个 point。这一间屋子呢其实算是新屋啦，因为它是没有人住过的。不过它这间屋子放在那边可能有7、8年最少这样，所以像我刚才讲啦，你屋子没有人住的话，就是会像这样坏掉咯。所以这个屋子是要花一点钱来做repair and maintenance 这样咯。像我们之前那个 video 啦，那个在 Desa Murni 的那一间屋子这样啦。OK， 这一个屋子呢，它是卖500千，500,000 land size 我刚才有讲到嘛，8 point 哦 land size 是8个 point 啦。好啦，这样如果你们对这一间屋子有兴趣的话，想要看的话，可以在这一边联络我。我们今天的 video 就到这里，喜欢这个 video 的话，记得要 like， 把这 video share 出去给你们朋友看，还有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 哦，顺便也可以 follow 一下我的 Instagram 这样啦。Until next time，bye。